明明上帝如果他有另外一个名字叫做老母，佛提老母。对，就是所有佛的老母，懂意思吗？哦，我们所有的佛啦，所有的人类啦，所有的那个，通通都是老母所创造的。好，所以我们这一国的人比较注重老母，我们就直接讲老母。好，老母。然后外国的宗教他直接讲上帝。好，为什么讲上帝？为什么讲老母？事实上，上帝是不分阴阳的啦。不分阴阳啦。哦，他们外国人注重要把它称成上帝，就直接称上帝。早期时，咱台湾有利用一句话，就是讲做蓬莱仙岛。哦，那么蓬莱仙岛的时候，你来看早期咱的这个李登辉这个总统呢，伊推行这个做蓬莱米。拄仔应用伫咱这个蓬莱仙岛的这个应用，这是一个咱社会这个阮迄阵细汉的时阵一个看法。拄好这个岛呢，这个白羊时期呢，白羊时期就是。咱有内底有这个有这个舞伴，那伫这个舞伴内底，即马白羊的这个祖师呢，是咱弥勒祖师来转世。弥勒祖师来转世来伫民国14年的时阵呢，伊来归空了后，咱的老母呢，才搁甲伊贴讲叫做金光祖师。那么金光祖师就是咱即马白羊时期的这个叫白羊三圣，那其中2位呢，就是伫民国19年的时阵呢，赶快的领着这个道脉，所以点传师有这个能在人世间呢，替这个老师呢点道，是从民国19年，师尊呢和师母呢，师尊就是咱的宋朝时代这个李修缘来修成正果以后呢。慢慢到咱清朝的时阵呢，过来降世的这个叫做伊的将领叫张光弼。其实咱后世袂当讲这，袂当讲伊的将领，但是你要因顺你无讲，佫袂使。所以伊民国19年的时阵，伊伫宋朝来转世的这个张光弼这个人的时阵呢，伊就是咱的师尊，就是宋朝时代这个借空王来转世。那么寺庙呢，寺庙就是孙寿金。那伊的将领是安尼，但是呢，伊的这个前世呢，就是啥物人来修正果，伊就是4大菩萨其中一位。4大菩萨其中一位就是有啥物？有文殊菩萨、普贤菩萨，还有业位菩萨，还有这个观音菩萨。那三宝在咱人世间有什么功能呢？三宝在我们人世间，简单来讲就是。就是讲咱即卖劫数很多嘛，劫数真多嘛但是咱拄着劫数危机的时阵呢，咱是佛祖嘛，咱是上天的囝嘛，咱有求过这个三宝道嘛所以你就是会用伫迄个紧急的状况的时候，像我们坐飞轮机啦，紧急状况的时候，你要求老母慈悲的时候，你就要默念你的玄关手就要口你的合道。默念真经，求老母慈悲，将这个劫呢降到上细，将这个风位呢，降到最深降低，将这个小劫呢，赶快给挂无事。这是我们在三宝之后，很多人用过了但是每一个人的体验不一样，因为每一个人他老母的因缘也不一样，所以老母在咱民国30年的时候，民国30年闰6月。他亲驾来我们这个人世间
这个交代事情呢，里面有什么？有十诫，有共要研究。十诫里面讲什么？有10课啊，伊写10课。这10课就是咧讲咱讲，咱世间人爱谨慎，爱安怎做。啊，对澎古、中古、下古，到即摆这当今摆样吼，安尼一路来伊拢甲你交代。是咱是安那人的咯，这人世间伊拢甲你讲。那在民国8年的时候，他要写什么？要写什么？要来写家乡的信书。哦，这拢是咱老母亲家来写的。老母要亲家来这个佛堂写的时候，所有的仙佛都要下凡的。你想讲像南极仙翁，南极仙翁运动几届，嘛7届6届吼，我忘记了吼。伊安那，伊伫迄个咱老早伫迄仙界天界的时阵，伊是非常的逍遥的，啊，伊是非常高硕的，啊，伊听着老母动驾的时候，伊好夹着伊，坐着伊只，伊这个咱南极仙翁有一只鹤，好不好？啊，佫有2只鹿啊，有没有？啊，迄册内底有写，啊，翻一个心安尼紧降落来，这个佛堂单台老母亲家，你看这个南极仙翁，啊，搁啥？释迦牟尼、弥勒祖师，啊，空无子，啊，这些拢有得到呢。这有得到的时阵，紧来互这间坛来接驾着咱的无极老母来请假来为这个世界。多神圣啊！所以其实一贯道他老母国际老母，他其实算是一贯道非常重要的一个。就是我们刚才讲一个明明上帝无量清晰，至真至圣，三界十方万里征展。征展就是讲，咱人有一个灵性咧，啊。有一个灵性在咱在我们身上，他其实是就是真我，对，本性，真在。